小时候那个把我紧紧抱在怀里的人，我该叫他妈妈。我叫许志宏，是一名特教老师，也是一对双胞胎聋儿的父亲。我的工作就是教会聋哑孩子开口说话。拿到那个单的时候，我觉得真的是，我觉得用咱们说晴天霹雳之类的词，我觉得没有词可以形容。看到树，我们就指着它大声地告诉儿子：“健健，这是树。”看到牛，我们就不厌其烦地告诉健健：“儿子，这是牛。”一遍又一遍地重复以后，再用笔在儿子和我们自己的胳膊上、手上、腿上去写字。那段日子里，我们夫妻俩的胳膊、手上，甚至脸上都写的是字。为了让儿子感受到舌位和声带的变化，最初我们教孩子发声的时候，都要把孩子的手放在自己的喉咙，甚至于口腔和舌根的位置去，让他去触摸一个音一个音的教。1996年的7月15号，这一天，许健突然开口了，他指着牛，发出了“哦哦”的声音。真的是我跟你讲，我说以前如果发现许健是我那种眼泪是绝望的，那天那个眼泪啊，我觉得希望真的就像人从水里面跳着快淹死，我抓住一个东西，我活了，我终于活了，我把我自己救活那种感觉。那天我们两个，我们夫妻俩真的是抱头痛哭，是跪到地下抱着儿子在哭。2000年12月，一位聋童的家长找到我们，请求我们帮助他的孩子进行康复训练。于是4岁的鲁燕子就成了我们的第一个学生。有的时候真的很难，比如说一个简单的啊的音，有的时候可能需要1个星期，甚至于更长1个月的时间，才能让它发的比较标准。我在办公室的门口隔着窗户看到这个年轻的父亲手拉着这个孩子走出大门那一瞬间，我的眼泪真的忍不住了。我突然想起当年我带着许健去走遍祖国的大江南北，去寻找这样一个能够帮助我救我孩子的那种情景。我真的是，我那一瞬间我真的忍不住眼泪。妈妈，你辛苦了，如果有来世，我还做你的小孩，如果有来世，我还叫你一声妈妈。妈妈，我爱你。